這才是真正讓人羨慕的生活。男人為了帶新婚妻子環遊世界，花光積蓄盤下一艘擱淺的雙體帆船，並親自動手用2年時間翻新改造，讓這艘戰損版的破船重獲新生，載着他們遨遊碧海藍天。事情還要從去年說起，一場颶風席捲了加勒比海南岸，瞬間讓無數人變得無家可歸。這裡原本是帆船的避風港，然而在颶風摧枯拉朽的肆虐下，許多船只被掀翻、撕裂，散落在紅樹林深處。沃拉斯和薩莎在開展救援工作時，發現一艘被掀翻在岸邊的雙體帆船。出於好奇，他們開着皮艇上前查看，船上的東西散落一地，貴重的物品早已被人洗劫一空，就連引擎也不翼而飛。不過好在船體結構還算完好，由於整個船身是被倒扣在紅樹林上，以至於船體未遭受海水的浸泡腐蚀，只要將船體給翻轉過來，無需花費太多的時間和金錢就能讓它重新揚帆起航。擁有一艘雙体帆船一直是他們的夢想，此时想買下這艘船的想法不断地縈繞在他們耳邊。經過多方打聽，他們聯繫到了船主，最終以8萬美金的價格將其買下。此外還需花費3萬美金才能請來起重船將倒扣的船體翻轉過來。由於起重船到達這裡需要幾天時間，沃拉斯和薩莎便趁機開始清理船艙，他們把散落的垃圾全部打包並運回岸邊。為了減少在翻轉船體時造成2次損傷，能拆除的部件都要盡數拆下。他們进入到船艙內，倒扣過來的天花板內有大量的積水，只能用角磨機把天花板切開排水。經過幾天的清理之後，船艙變得整潔許多。雖然很多貴重的設備都被洗劫一空，但內部的線路以及裝修狀況依然完好，這也是他們願意買下來自己改造的關鍵原因。為了確保帆船能順利脫困，他們還特地拿来油具清理盤根錯節的紅樹林。這麼好的手藝，肯定能找個好工作。想快速找工作、租房子、找生活服務、買車賣車，交給58同城就成。為了盡可能的減輕船體重量，他們還要找到帆船的水箱，並將其徹底清空。經過幾天的等待，起重船終於抵達紅樹林。由於這裡有一處淺淺的泥灘，大型起重船開足了馬力才強行穿過，一路坎坷抵達紅樹林深處。接下來工人們便緊鑼密鼓地開始準備工作，一部分人用氣囊墊高船體兩側，另一部分人則給帆船內側綁上纜繩。他們計劃將帆船內側抬起，直接將其翻轉過來。然而起重船的馬力未能如預期般撼動船體，無奈之下，他們只能啟用更加冒險的方案，用纜繩将一側船艙固定在岸上，然後再用起重船向反方向拖拽，讓船頂作為支點，使船體發生翻轉。然而想法是美好的，現實卻異常殘酷。帆船並沒有如預想般翻轉，反而在起重船的拖拽中滑入更深的海水中。他們所有的努力都在這一刻化為烏有。經過海水的浸泡之後，船艙內的所有電子元件都徹底報廢。原本計劃3個月就能完成的修復工作，現在被迫延長至2年以上，並且所要花費的改造資金也從最初的預算翻倍。雖然大家都面露沮喪，但現在最重要的還是先將船體給翻轉過來。最終經過4個小時的努力，他們終於將帆船成功翻轉。在將船艙內的積水抽乾之後，為了防止電瓶短路發生火災，沃拉斯立即找來工具，将船上的鋰電池給拆卸下來。雖然船體進水導致他們的改造計劃嚴重受阻，但經過一晚上的情緒調整，第二天夫妻倆依然微笑地面對這一切。接下來他們需要做的就是將散落在紅樹林上的配件全部收拾打包好，放到船上。之前他們幫助這裡的居民重建家園，熱心的村民也主動前来幫忙他們收拾東西。現在這艘帆船不僅失去了引擎，還失去了船帆，所以只能依靠汽艇將其拖拽回港口，與他們的小帆船匯合。為了筹措改造資金，後續這艘帆船他們決定要賣掉。不過在此之前，
還要依靠它來將雙體帆船拖到38英里外的香料島碼頭上。他們揚帆起航，海風裹挾着鹹色氣息拂過甲板，船尾拖曳着雙體帆船劃開墨藍海面。很快，他們就抵達了香料島碼頭。碼頭工人迅速過來協助將帆船平穩靠岸，然後再將其吊起運送到指定的地方。格林納達是加勒比首屈一指的帆船天堂，這裡擁有着頂級的帆船服務。為了制定出最完美的改造方案，沃拉斯特地請來專業人士對船體結構進行全方位評估。由於船體遭受過颶風重創，不仔細檢查根本無法發現隱匿的裂痕。船頭還有一處嚴重的結構性損傷，想要修復就需要切割開來，然後再用玻璃纖維與樹枝重塑。既然需要切開重做，沃拉斯決定不如乾脆直接將船體延長，以增強航行穩定性與內部空間。經過一整天裡裡外外的仔細檢查，小問題的確不少，但核心結構完好，這意味着整艘船的骨骼依然強健。夫妻倆懸着的心終於緩緩落定。第二天，沃拉斯開始檢查船艙的內部設施，畢竟遭受了幾個小時的海水浸泡，他們非常的擔心艙內木板發生霉變。沃拉斯小心翼翼地拆下一處門框，如此一來就能更加直觀地查看到牆體內部情況。好在這艘船的用料極為考究，大部分的板材都沒有發生霉變。在對地板測量時，他們發現地板存在着一些偏差，推測是在吊船翻轉時導致船體輕微扭曲，但好在並未影響承重結構。以上這些問題都是可修復的範疇。為了能更清楚地了解船內真實狀況，沃拉斯還找來了微型攝像頭，深入到船體夾層與管道暗格中探查。正如預想一般，暗格裡積存的鹽結晶如星屑般閃爍，以及很多犄角旮旯都還有積水。那麼接下來的改造工作便從清理岩石與積水開始。為了更加方便工作，他們購置了一些木材，在船底下搭建了臨時的工作平台，而後再把他們的工具全部轉移到工作台上，後續的使用時就會方便許多。考慮到以後每天都要上下船幾百上千遍，他們還特地在船尾搭建了一個簡易但穩固的木質階梯。趁着今天陽光正好，沃拉斯拿来高压水槍接上淡水，先对船艙內部進行徹底沖洗，清除殘留鹽分與雜質。完事後架上電風扇加速空氣流通，使水分揮發。廚房內的各種電器都需要統統拆除。最讓人頭疼的其實還是船內的電路系統，各種型號的電纜縱橫交錯，但遭受海水浸泡之後，內部銅芯已然氧化發黑，完全無法繼續使用，因此必須全部拆除更換。沃拉斯盡可能地把還能利用的配件收集起來，畢竟後續改造要花費相當多的馬內，能省一點就省一點是一點。桅杆雖然斷成了2截，但其實上面的很多配件都完好無損，比如絞盤、滑輪和鎖具固定件，把這些配件拆下來，後續說不定還能派上用場。別小看這些個不起眼的小配件，隨便一個都是動輒幾十上百刀。主臥不僅有超大的臥室，還有配套的獨立衛浴与衣帽間，但考慮到他們的長期居住需求，決定對臥室的空間進行功能性重構，因此除了船體的主體結構之外，其餘的內飾都要全部拆除。主船艙的過道中間是洗衣區，洗衣機被螺栓牢牢固定在櫃子內。他們嘗試卸下螺絲，然後再把洗衣機給移除，但經過多種嘗試，發現根本行不通。無奈之下，只能通過暴力解決。但是暴力拆除也會有風險，稍有不慎就會被劃傷。由於船內的走線複雜刁鑽，接下來的很長一段時間裡，他們都在為拆除帆船內的電纜而忙碌。經過2周時間的高強度作業，船艙內的電器和電纜終於全部清理完畢。沒想到一艘雙體帆船內竟然用到這麼多的電線，為了滿足好奇心，他們特地稱了一下重量，足足有702磅。
1年1度的格林納達帆船展如期而至，沃拉斯和薩莎自然不能缺席。為了能獲取更多的改造靈感，他們穿梭於船展熙攘的人潮中。在這裡，他們能接觸到最新的航海科技以及各種超前的設計理念。可以說，只要馬內到位，什麼需求都能安排。和往年一樣，展會的最後一晚，帆船愛好者們匯聚在酒吧狂歡，水手們舉杯暢飲，分享驚濤駭浪中的生死時刻與靜謐月夜下的私語。狂歡結束之後，大家又各自回到海上漂泊，以海為途，以風為信，以船為家。或許這便是航海人的浪漫。雙體帆船分為左右2個船艙，中間由堅固甲板連接。他們計劃將左艙作為自己的生活起居空間，右艙則改造成客艙和工作室，後續可以招募志同道合的航海夥伴共同記錄旅途。因此，艙內的布局就必須大刀闊斧的改造。他們很快便制定出了初步改造方案。在對船體改造的同時，還需要注意重量的分配，避免船體因重心偏移而失衡。那麼接下來的首要任務便是拆除船艙內的所有隔板。經過一頓瘋狂拆解，船艙內的木板幾乎都被清空。不僅如此，在不影響結構安全的前提下，他們還要切割部分玻璃纖維牆體。為了防止切割過程中纖維粉塵彌漫，他們先用塑料膜將整個作業區嚴密包裹，再穿上嚴密的防護服，防止細微顆粒侵入呼吸道。經過拆除之後，船艙空間变得寬敞很多。甲板上有一個巨大的隔間，前任船主在這裡安裝了一個發電機。後續沃拉斯計劃在船上安裝太陽能板，因此這個沉重的大家伙便需要移除。之前一直沒拆是因為需要用到起重機，當時船廠內密密麻麻停滿了船。隨着航海季的到來，船場上的帆船幾乎都已揚帆遠航，終於給起重機騰出了作業空間。經過簡單的檢查發現，雖然帆船遭受海水浸泡，但是這台發電機竟然沒有進水，那麼只需簡單修復一下便能重新啟動。賣掉之後還能為後續改造回一點血。現在的船體主要是由2側的千斤頂支撐着，以至於中間懸空的船體往下凹陷。之前測量地板存在誤差就是因為這個原因，倘若不及時校正，後續裝上桅杆並拉緊鎖具時，船體的變形會更加嚴重。因此他們需要在船體下方加裝臨時支撐架，精準調平龍骨與甲板基準線。正好現在船廠空出了很多位置，於是他們將船移動到船廠最裡的角落，那裡遠離主幹道，不會對他人造成干擾，並且還能在旁邊租個倉庫，用於存放工具、備件和拆下的船用設備。在開始搭建支撐架前，他們首先用鉛墜精準地在地上標記出位置，而後搖來打樁機在地上鑽孔。完事後便可以直接將放木立柱插入基坑中，再用混凝土澆筑固定。待混凝土完全凝固之後，再將船體穩穩落於新支撐架上。之後就可以通過調整底部支架上的螺栓，來微調船體姿態，使船體達到完全水平，讓甲板基準線恢復原設計弧度。有了集裝箱倉庫，之前制作的工作台便失去價值。現在他們要重新在集裝箱內搭建出新的工作台和置物架，這對於他們而言不過是輕車熟路。重新把工具分類安置好之後，帆船的改造正式进入核心階段。首先就是要对船體進行一次大清洗。窗戶上的貼膜經過多年日曬雨淋已嚴重老化發黃，於是他們拿來熱風槍，一邊加熱一邊小心剝離。這項工作雖不複雜，卻極其講究耐心與細緻。兩側船艙底部都設置了逃生窗，平時可以通過逃生窗欣賞海底景色，如果遇險時則能迅速敲碎作為緊急出口。但也有發生過逃生窗破裂導致船體沉沒的事故，因此是否還要保留逃生窗，成為了一個必須審慎權衡的安全命題。在做出決定之前，
他們對玻璃的牆體進行了粗暴的抗衝擊測試。鋼化玻璃最終還是敗在了鐵錘手下。儘管玻璃已經破碎，但想要從裡面強行破開，還是費了很大的周折。那麼，是否還需要保留這個逃生窗的答案也就顯而易見了。除了每天忙於帆船的改造工作，他們也會抽空到香料島附近遊玩，感受這裡的異域風情與悠閒節奏。